早安啊，不对不对，是午安。现在是12:01，今天是 day two， 我们今天要去换钱买东西。反正现在还活得安好，只是很饿而已。就这样，出发。什么？你看一下 ，QQ 有那个这边。可恶，又是哪一种？嗯，你要那两个是？全部三个、哦。嗯。好，那我选，我要吃一，我要吃，可恶，我要吃红色的。好啊，都试来吧。说得好，耶、yeah. yeah, ！大丰收。他选中了一包，那是啥？那个是什么？酸奶油？什么？对，就是好吃的东西。我来看看我长得怎么样。辣。嗯，很油。耶、yeah, ！零食结束。接下来是个人卫生区，这应该可以用个很久，一两个月，就是它了。放下去，那就是洗澡，这很酷。这是什么？绿色？什么泥？对。哎、欸，好帅哦！这是洗澡的吗 ？Clean Daily， 就决定是它了。我要用火山泥洗澡，哎、欸，应该是火山泥吧。耶、yeah, ，下一趴，哎、欸，啊，你不是要买洗手乳？啊，对对对，在这儿。哎、欸，它看起来很可爱，就是一个柑橘味。柑橘味，一般形容很廉价哎、欸。柑橘，因为是哪种？不然它应该是热带风情水果。下一趴是，你有牙膏吗？我有牙膏，有，我带了大条的来。下一趴是什么？啊，洗衣精在这里，那个吗？嘿，热啥？可爱。